在塞尔达的驿站附近，我发现了一个奇怪的乐团，而我意外地叫住了他们的鼓手，却发现背景音乐中的鼓声消失了。但真正震撼我的是，当我结束对话后，这位 NPC 竟然还原地找了找拍子，然后鼓声才再次响起。我突然意识到，塞尔达之所以如此让人沉浸，除了那无数的物理交互细节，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便是声音。那这个游戏的声音到底有多细节呢？你们看，这里我启动了一个消防栓，放出了水声，但当我来到墙体的另一侧，声音则沉闷了下来。这是因为这个游戏的声音真的受到了墙体的反射。当我在洞窟外射箭时，会听到清脆的声音；进入洞窟仔细听，你就会能听到回声。所以当玩家从一个热闹的小镇到打开房门，声音也会瞬间安静下来。但这样的细节远不止如此，游戏中穿着不同材质的装备，走路时就会有不同的碰撞声。林克光脚走路比较轻柔一些，穿鞋走路则沉重一些。但最离谱的是，当我们在沙地上行走时，会听到沙沙的脚步声。如果这个时候丢出一个水之果把自己弄湿，脚步声也会变得湿润厚重，甚至还会让脚印颜色变深，并且游戏中根据水的深浅，踩水的声音也是有所不同。在深水区，声音会更厚重一些。游戏里的怪物也有一些很有趣的声音设计。这只怪物叫做莱克，它会把林克吞下去，然后偷走他的武器。但你会发现，它咀嚼不同物体的时候，声音也会不同。而游戏中，当我们蹲下时，声音会变轻，似乎在给你营造一种潜行的感觉。而在野外，当你遇到怪物的数量和强度不断增加时，音乐也会变得更加激昂。令我印象最深的是在风之神殿的一场 BOSS 战，随着 BOSS 的不同阶段，游戏的音乐变得不断的史诗壮阔，让人热血沸腾。但你有想过吗？声音甚至能被当作游戏玩法的一部分。这是游戏里的一根桩，但根据振动学原理，你会发现插入地面的深度不同，当我们用弓箭射击桩的时候，音调也是不同的。利用这个机制，再配上一个激光头，你甚至能在游戏里弹奏任何你喜欢的音乐。游戏之所以被叫做第9艺术，我想这藏在声音里的魅力，亦是其不可或缺的灵魂。而像是《黑神话：悟空》里让人上头的完美闪避，还有众多国外3A 大作中，都是很多的声音细节才让我们身临其境。而最近我收到了一款《死亡搁浅2》官方推荐的耳机，索尼的音纵 H6Air， 让我开始思考，一款优秀的耳机能否让我们拾起很多以前听不见的遗憾呢？这个音纵是索尼旗下结合了视听和游戏双科技基因推出的电竞子品牌，这几年也是很多电竞赛事的官方外设。但我手上这款耳机的目标就是做最好的 RPG 耳机，直接搭载了与索尼专业监听耳机 MDR MV1 同款驱动单元设计，让我们也能像专业的游戏工作室一样，去高还原的感受游戏里的风声、流水声、脚步声。其实我之前不爱戴耳机打游戏，一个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太重了，但这款耳机只有199克的重量，真的和没带一样。而开放式耳机的方案不仅更加透气，开放式的声学结构也能减少耳机的内部声音反射，相比传统的封闭式耳机，声场更大更真实。配合对应软件中开启的3601游戏空间音效，还有 RPG 游戏专属的 EQ 调节，进一步增强你的游戏沉浸感。H6Air 是有线连接，附带的有麦克风、声卡和自带 PC 驱动，使用起来没有门槛，非常的便捷。不仅是 RPG 游戏我还试着用它打了几把 FPS， 对脚步声的捕捉也是依旧的细腻准确。这一刻，当游戏里的子弹声划过我的耳畔，似乎我真的就站在那片第9艺术的世界。